宾馆房间里找到一张小纸条，不论谁敲门，千万别开。咚咚咚，房门正被人用力敲打。老公，快开门啊！救命！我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，而我此时正躲在被窝里，抱着老公的胳膊瑟瑟发抖。老公惊恐万分地转过脸来，问我：“你是谁？”家人们，这是一篇让人细思极恐的短篇小故事，胆小的朋友建议艾特小伙伴一起来看。评论输入抱抱自己，会有小姨陪伴哦。正文现在开始。周六天气很好，我和老公来雾山爬山。雾山是3A 级景区，海拔高，风景美，以山顶常年云雾缭绕得名。我俩都是第一次来，对游览路线不是很熟悉。好在景区每个岔路口都有指示牌，跟着走就能登顶。过了中午突然变了天，阴云密布，狂风呼啸，很多游客都打了退堂鼓，下山回家去了。但我和老公都觉得好不容易来一趟，应该坚持爬到山顶打个卡。这个错误的决定让我们后悔万分。一个路牌被风吹跑了，我们走错了一个岔路口，不小心进了野山，迷失了方向。手机没有信号 ，GPS 也并不上位。原始森林遮天蔽日，浓厚的雾霭四处弥漫，腐烂植物的气味充斥在空气里，阵阵风声好像动物的咆哮。不会有野兽吧？我抓紧老公的胳膊，后背出了一层冷汗。不怕，我要是练上有瑞士军刀，跟狗熊大战300回合没问题。老公说，虽然紧张的要死，我仍忍不住扑哧笑了。天黑了，下起了瓢泼大雨。我们已经迷路了好几个小时，筋疲力尽，淋成了落汤鸡。不论是景区救援电话还是110都打不通，也看不到一丝人迹，我们几乎绝望了。正是在这样的绝境中，那个宾馆出现在我们眼前。那是一栋破败的老式楼房，4层高，矗立在半山腰的林木间，黑暗中只能看清轮廓。楼顶立着4个红色字牌“雾山宾馆”，楼门上方悬着一盏昏黄的孤灯，在风雨飘摇中闪烁微光。快看，那儿有人！我们喜出望外，大呼得救了，往那边狂奔过去。看楼的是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太婆，独自坐在门房里。她的耳朵有些背，眼神也不好使。我们费了好大劲才向她解释清楚我们的遭遇，并询问她下山的路怎么走。下不去了，下不去了。她只用嘶哑的嗓音喃喃重复这一句话。我看了眼手机，已经10点半了，景区大门肯定关了。我说，就算下去，咱估计也出不去了。我此时浑身湿透，冻得瑟瑟发抖。老公把他的外套给了我，他只穿着短袖，也冷得坚持不住了。凭我们现在的体力，确实没法再走了。我们决定在这个宾馆留宿1夜。又经过了一番费力的沟通，我们从老太婆这里订了一个房间，做好了登记，接过了一把黄铜钥匙。钥匙上粘着个小纸条，写着409，4楼，从左数第9间。老太婆说，楼里的装修很古朴，有种80、90年代的感觉，墙面的下半截刷着绿色油漆，剥落得斑驳不堪。声控灯昏黄暗淡，明烈闪烁。找到了409号房，用钥匙打开老旧的木门，吱嘎一声推开，拉了一下门边的绳，电灯泡的黄光亮了，映照出屋里的老式木床、木桌、木椅、木柜。虽然装修很简陋，但收拾的也算干净整洁。检查了一番，没什么问题。眼下只要有这样一个遮风避雨的安全处所，我们就很满足了。我脱掉湿衣服，进浴室洗了个热水澡，整个人终于暖和了一些。当我擦着湿头发走出浴室时，老公正神情焦躁地在房间里走来走去，警惕地环视四周。怎么啦？我问。甜甜，咱们还是离开这儿吧。他面色凝重地说。啊，我觉得这儿不对劲。哪不对劲？我吃惊地问。说不上来的感觉，就是觉得特别的怪异。我懂他的意思。这宾馆地处偏僻，装修陈旧，确实给人一种阴森森的感觉，但我们也没有其他办法了呀。别说吓人的话了。我说，现在下这么大的雨，咱们能去哪儿啊？难道回林子里冻着吗？今晚将就一下吧，明早天一亮咱们就走。他打了个喷嚏，抱紧双臂，轻轻哆嗦起来，水珠从脸颊上滚落。好啦，快进去冲个澡吧，水还热。你这样会感冒的。我心疼地说，好说歹说，劝他进了浴室。浴室里响起了水声。我收拾了一下背包，整理了一下床铺，把被子抖开了。一个小纸片飞到了地上，捡起来一看，上面写着一行字：不论谁敲门，千万别开。我心中蓦地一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纸条色泽泛黄，字迹端正清秀，墨迹显得很陈旧。怎么会有这么一张纸条在这儿呢？是谁写的？恶作剧。好巧不巧，恰恰就在这时，敲门声响了起来。咚咚咚，轻轻的、急促的、规律的3声响。我顿时头皮发麻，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说不害怕是假的。3更半夜，深山宾馆会有谁在这时敲门？上楼时，我们没看到任何其他人，也没发现有哪扇门透出光。当时还开玩笑说我俩包了整个宾馆呢。我没有吱声，僵直地立在原地，紧张地盯着那扇木门。大雨哗啦啦地下，噼里啪啦击打着窗玻璃。除此之外，万籁俱寂。咚咚咚，又敲了3下。也许是看楼的老太婆，也许她要找我们帮什么忙。我扯着干巴巴的嗓子，鼓起勇气喊了一声：“谁？”没有人回答。我现在稍微恢复了一点理智，决定走到门边看看情况。当我扒在门缝往外看时，老公洗完澡出来了。
你在干嘛？他问。有人敲门。谁？不知道，太黑了看不清。我使劲睁大眼睛，门缝外只有一片漆黑。老公一把把我拉开了，挡在了我的前面，凑到门缝往外看。看见了吗？我小声问。他摇了摇头，说外面没人。没人。咚咚咚，我的话音刚落，敲门声再度响起。你确定没人？我双腿发软，抓紧了他的手臂。谁在外面？老公大声喊道。无人应答，唯有雨声肆虐。我心里发毛了，老公的脸色也变得苍白。他拿起了钥匙链上的瑞士军刀，一只手放在了门把手上。别开！我慌忙说，把手里的纸条递给他。你看这个。他接过纸条一看，瞪大了眼睛，哪来的？被子里抖出来的。他把纸条揉作一团，扔到了墙角垃圾桶里，笑了一下。别理，无聊的玩意儿。我知道他只是在安慰我，因为他的脸色也变得很难看。尽管门窗都关得紧紧的，但冷飕飕的风仍阵阵吹袭，不知从哪个缝钻进来的，让人浑身发寒。老公侧耳倾听门外的动静，而我的大脑一片空白。敲门声不再响了，他把墙边的一张木桌推了过去，堵在了门口。检查一下房间，看有没有什么异样。他说。我脑子完全懵了，没懂他的意思，不知道要检查什么，就学着他的样子四处走来走去，拿起这个看看，拿起那个看看。过来看。老公突然说，对我招了招手。他眯起了眼睛，俯身盯着床头柜上的一张塑封起来的纸页。这纸被卡在一个塑料槽里，直立在桌面上。我拿起来一看，上面印刷着几行字：住客守则，尊敬的住客朋友，欢迎入住巫山宾馆。本宾馆拥有25年悠久历史，致力于打造温馨舒适的住宿环境。为保证您的安全，请务必遵守以下规则：1000万不要开门，从入住起至次日清晨止，务必保证房门紧闭，不要离开房间。2. 无论任何人敲门，都不要理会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不会敲门打扰您。3时刻谨记，只相信看到的，不要相信听到的。4. 如果您的同伴违反了第1条规则，离开了房间，当他再次回房时，不要相信他，那已经不是您真正认识的那个人了。5. 如果有任何不明身份的人闯入房间，为了保证您的安全，可以使用极端手段杀死他，您不会被追究法律责任，因为他们并不是真正的人。只要遵守上述规则，您就能度过一个平安的夜晚。如有违反，由此造成的一切不良后果，本宾馆概不负责。祝您住宿愉快。我心惊胆战，松开手，纸页掉到了地上。这什么玩意儿啊？我叫道。别搭理，骗人的东西。老公说，我觉得这地儿不能待了。我看过不少恐怖片和鬼故事，主人公之所以死翘翘，就是因为误闯了凶宅、鬼宅什么的。而现在的一切都让我觉得这个宾馆绝对不正常。咱们赶紧收拾东西走吧。我说，不行。老公说，你刚才说的对，现在这么黑，下这么大的雨，咱们怎么走？能走到哪去？可也不能待在这种鬼地方啊。我宁愿去外面淋雨。我转身抄起了背包，老公一把拽住我的胳膊，别这么冲动。你想想，如果这个宾馆真的有问题，咱们现在出去就逃得掉吗？咱们还要经过那么长的走廊，那么长的楼道，从4楼下到1楼，从那个老太婆眼皮子底下出去。刚才敲门的是谁？根本不知道。贸然出去会不会反而更危险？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，一时犹豫不决。那你说怎么办？今晚就待在这个房间里，哪都不要去。他说，这能行吗？不管行不行，只能这样了。你看啊，这上面怎么写的？他捡起了那张住客守则，只是说只要遵守上述规则，就能度过一个平安的夜晚。就算这个东西真的很邪门，只要咱们按照他说的做，就不会有事的。他说的能信吗？很简单的道理，假如他可信，那么咱们遵守规则，当然就不会出事。假如不可信呢，那更好办了，说明他就是个吓唬小孩的破纸片，你怕他干嘛？但是好了，他把我拥入怀中，轻拍我的背。甜甜，今天你累坏了，神经太紧张了，都怪我没有提前做好攻略，让你受苦了。快睡觉吧。他柔声说，推我坐到床上，眼睛一闭一睁天就亮了，咱们就能回家了。我颤声说，我还是有点害怕。与此同时，我顺从地躺进被窝，由着他给我盖好被子。不用怕，有我在，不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会保护你的。我虽然仍很纠结，但也知道没有更好的办法了。说实话，现在走出去确实显得很傻。外面是深山老林，伸手不见五指，暴风雨在咆哮，出去就能安全吗？我把自己缩成一团，像树袋熊一样紧紧抱着老公，回想着今天经历的一切。这样躺了一会儿，眼皮开始打架，不知不觉陷入了梦乡，迷迷糊糊不知睡了多久。我感到一双有力的臂膀抱住了我的身体，亲吻像雨点般落在我的脸上、脖颈上。老婆，我想要。老公磁性低沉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。电灯不知何时已经关了，现在屋里漆黑一团，伸手不见五指。我闭上双眼，在半睡半醒的朦胧中感受着熟悉的触摸。老公点燃了一根烟，我像一只懒猫一样舒展四肢，有气无力地说，回去提醒我买药。雨声愈发响了，与林木间的风声融合成一曲大自然的交响乐。此时我没什么睡意了，便拿出手机来看。
仍然没有一点信号，微信浏览器都打不开，电话打不出去，短信也发不出去。你手机有网吗？我问。没电了，自动关机了。唉，现代人离开网络一天都活不下去，这话是真的。断网一整天了，我觉得莫名的慌，简直就是与世隔绝，就好像外面的世界毁灭了，不复存在了，而我还蒙在鼓里一样。烟蒂掉在地板上，老公的手臂耷拉了下去。没一会儿响起了打鼾声，我自己看了会儿手机，因为没有网，只好浏览一下相册，看看今天在山里拍的照片。咚咚咚，敲门声突然响了，我瞬间神经紧绷，坐了起来，摇了摇老公。他睁开了惺忪的睡眼，我瞥了眼墙上的挂钟，正好午夜0点。咚咚咚，又敲了3下。谁？老公喊道。没有人回答。怎么办？我颤声说。老公搂我躺在他的臂弯里，说：睡觉，不管谁敲都别理了，按守则说的做，不会破门闯进来吧？不怕，我在。他拿起床头柜上的瑞士军刀，放在了枕头边。无论如何，我再也睡不着了。墙上的挂钟滴答作响，每一秒都是煎熬。5分钟后，也就是0点5分，敲门声忽然又响了。咚咚咚，咚咚咚，门又被敲了2次，每次3下。我屏住呼吸，隐约听到走廊上响起细微的脚步声。听什么脚步声？你听到了吗？好像是有个人从咱们门前走了，往那头去了。我指了指门外的左侧。接下来又是5分钟的寂静。12点10分左右，我再次听到了脚步声，由远及近，从右往左来到了我们的门前，然后停住。咚咚咚，咚咚咚，我们没有出声，门外人也没说话。接着又是脚步远去的声音，就这样又重复了很多次。每隔5分钟就会有一个人来到我们门前，敲几下门，然后又走远。每次都是从同一个方向来，又朝同一个方向离开。天地间静得可怕，除了敲门声和雨声，一丝一毫声响也没有，好像整个宇宙都消失了，只剩下了这个恐怖的宾馆。这种状况一直持续到了半夜2点。困倦席卷了我的大脑，让我昏昏欲睡，神志不清，而持续不断的敲击又折磨着我的神经，令我无法入眠。我几乎要崩溃了，黑暗加深了我的恐惧。开会灯吧，我难受。我虚弱地说，开灯容易被发现。老公说，但我受不了了。好吧。他下床走到门边，拉亮了灯，昏黄的灯光充盈了房间，我感觉好受了一些。今晚就开着灯吧。我说，行。一般的鬼故事里，鬼不是都怕亮吗？有了光，我想脏东西应该不敢太放肆了吧。指针指向了2点5分，那东西又要来了。我攥紧了背角。然而这次的情况却有所不同，脚步声来了，也是从那个方向，但比之前更加急促。咚咚咚，有人吗？伴随着敲门声的是一个中年男人的沙哑嗓音。你好，里面有人吧？咚咚咚，咚咚咚，木门被连续不停的敲击。你们也看到那个住客守则了吗？外面那人说那是假的，骗人的，咱们都被他蒙了。我立刻坐直了身子，竖起了耳朵。我是305房间的住客，爬山迷了路，来这住宿，被困在这儿了。咱们都被坑了，这是个黑店，我已经被困了10年了，整整3475天，出不去了，你们也出不去了。老太婆在用活人养蛊做法，这设了邪阵，只要进来就一辈子别想出去了。我吓得几乎尖叫出声，转头看了一眼老公，他的脸紧绷着，没有一丝表情，显得无动于衷。把门打开吧，让我进去，咱们好好商量一下吧。那人继续说，开门吧，你们出来也行，我看见你们的灯亮着，求求你们了，快开门吧，咱们一起想想办法呀。我不想死在这儿。我进来时才30岁，现在已经40岁了。我妈还在等我回家吃饭。那人说着说着，泣不成声地哀嚎起来。原本他的嗓音就沙哑难听，这么一嚎叫，更显得像破锯拉木头，简直让人无法忍受。我的心脏快跳出嗓子眼了。正想站起身来，老公抓住了我的胳膊，比了个虚的手势。你们不敢开门吗？那人哭喊道。怕什么呢？怕那个守则，怕这个宾馆。每个房间的人都不敢反抗，咱们就都成了案板上的肉了。大家伙都把门打开，所有人团结起来，拧成一股绳，冲出去不就自由了吗？难道还要怕那个糟老太婆吗？她老的都快散架了。你们都怕什么呢？你们要等死吗？那就一辈子困死吧。缩头乌龟，懦夫，冤死鬼，困死在这个坟里吧。我按捺不住了，开口想说话，老公紧紧捂住了我的嘴巴。我向他投去无助的眼神，他对我摇了摇头。那人还在不停地砸门，咣咣的巨响震得我耳膜生疼。他越来越使劲，像一头困在铁笼子里的猛虎，正全力撞击笼门，一边撞一边吼叫呐喊。而我们的房门只是一个单薄的木板，哪里经得住这样的摧残？门锁已经松动了，随着撞击发出叮当的碰撞声，就像一个老人即将脱落的烂牙。我六神无主，魂飞天外，闭上了眼睛，把遗言都想好了。啊！就在这时，门外忽然传来一声惨叫。啊！紧随其后的是另一声惨叫。
好像有另一个人突然冲了过来，和敲门的人扭打在了一起。咚咚，啪嘶，肉体在地板上翻滚，头颅在墙壁上撞击，拳头在骨骼上猛砸。此时挂钟指向了2点10分。哼！几分钟后，随着一声闷哼，其中一个人倒在了地上，宛如一座小土山轰然倒塌。打斗声消失了，世界归于平静，重启了雨声的独奏。静默，静默，静默。我说不出话来，老公也沉默着。走廊上响起一阵拖动声，就像搬运工人在拖拽沉甸甸的麻袋。声音越来越远，消失在了走廊左侧的尽头。走远了，别怕。老公握住了我的手。你说敲门的是谁？我颤声问。鬼。你觉得他是鬼？肯定是。从一开始有人敲门却看不见人影，就说明这个宾馆里有鬼。他们在走廊里游荡，每隔5分钟精确卡点来敲我们的门。正常人谁会这么做？不是鬼，就是疯子。也许这儿是个疯人院，不管怎么说，别开门就对了。有没有可能他说的是对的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咱们真的被这个黑店囚禁了，却因为害怕那个守则都不敢开门，所以生生被困死在房间里，怎么可能？只要天亮了就能走啊！光天化日，又是景区，谁敢拦咱们？可他说他被困在这10年了，放屁！你不会被他洗脑了吧？不是，我就是在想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会不会真的是个无辜游客？咱们会不会错过了逃生的机会？你想给他开门？老公的语气变得恼怒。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捂住了脸，心乱如麻，眼睛发酸。老公拉灭了电灯，房间再次陷入了漆黑。不能开着灯，会惹麻烦的。他说。我也没有力气反驳了。无边无际的黑暗中埋伏着某种恐怖，一种巨大的、未知的、不可名状的恐怖正在撕裂我的灵魂。我紧闭双眼，把自己裹在被子里。咚咚咚咚，敲门声猝不及防地响起，吓了我一个机灵。警察！门外一个洪亮的男人声音响起。警察！我惊叫。老公冷笑了一声。我是雾山镇派出所民警，接到报警称雾山宾馆有异常情况，请问是您报的警吗？门外的人问。你报警了吗？我小声问老公。没有。他摇了摇头。你报警了？没呀。手机没信号啊。没报警哪来的警察？假的。我可盼了这么久，就派了警察来救我们。此时真的有希望了，怎么能错过机会？我急不可耐地翻身下床，拖鞋都来不及穿，光着脚丫就往门边跑，想扒在门缝边看看情况。刚跑出2步，老公一把抱住我，胳膊狠狠圈在我腰上，另一只手捂住了我的嘴巴。请问您报警了吗？门外的人提高音量说。没有。老公大声说。好的，打扰了。那人说。接着脚步声走远了，我被捂得喘不上气来，几乎窒息，挣扎着推开了老公的手。干什么呀？我气愤地叫道。为什么说没报警？本来就没报警啊。但警察可以救我们啊。警察个屁！你怎么能这么轻信？起码在门缝看一眼啊。万一真是警察呢？你看都没看就把人家打发走了。你用脚后跟想想，怎么可能是真警察？荒郊野岭闹鬼的宾馆，不停有东西敲门，这个时候那玩意儿自称警察，你还真信了？你说的轻巧，扒门缝看，你怎么知道他不会迷惑你？起码先看看啊，是真是假，可以判断的吗？那我问你，万一看到那东西穿着警服呢？你怎么办？是不是就要给他开门了？是真警察就要开门啊！我激动地喊道，难道你真想被困死在这个鬼地方？你疯了！他突然大吼，啪的一声，反手扇了我一耳光。啊！我尖叫，被他的力道甩在地上，脸颊火辣辣的疼，眼泪如涌泉般冒出眼眶，我什么都看不清了，痛苦地呻吟起来。他捏紧拳头，胸膛起伏，不停大口深呼吸。对不起，我只是想让你清醒一下。沉默片刻后，他说。我再也忍耐不住，大声哭了起来。这魔幻的一天让我快要精神错乱了。早上我们还在家美美的吃着可口的早餐，商量着晚上的海鲜自助，而到了此刻，竟陷入了这种莫名其妙的境地。不知是不是我的泪水打动了老公，他蹲了下来，抱住了我，一个劲地说着对不起。我哭得几乎虚脱了，说不出话来。疲惫、饥饿、恐惧、绝望、极度的消极情绪攻击着我，抽走了我所有的力气。我靠在了老公身上，无意识地抱住了他。他把我打横抱到床上，给我隔好了被子。我渐渐止住了眼泪。我知道他是爱我的，他是世上最爱我的人。甜甜，我会保护好你的。他说，但你答应我，遇事要冷静一些，别再那么冲动的要去给谁开门了，这样让我很担心，也很生气。我只是想逃出去，我待在这儿真的受不了了。他拿起了那张住客守则，指着上面的字说，相信看到的，不要相信听到的，千万不要开门，这都写得清清楚楚，咱们必须按照他说的做呀。我知道，但是万一没有万一。他打断道，他们敲了那么多次门了，不也没闯进来吗？咱们不也没事吗？只要坚持到早上都别开门，那就能回家了呀。这是明摆着的。你难道不想回家吗？当然想，我比谁都更想回家。现在已经快3点了，6点天就亮了。
3个小时你都坚持不住吗？我能坚持，那就别闹了。他揉着太阳穴，满脸疲倦，老老实实睡觉吧，我不行了。我答应你，不冲动了。我说，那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把灯打开吧，我要开灯睡觉，不然受不了。好。他拉开了灯绳，房间里亮了起来。甜甜，我永远保护你，万一有危险，哪怕我自己的命不要了，我也会护你周全。他躺在了我身边，握住我的手说。我凝视着他的脸，泪水模糊了视线，往事重现在脑海里。那年冬天，一个患者家属来医院闹事，持刀在大门口砍人，就在我面前，吓得我魂都掉了。老公那时还是男朋友，正好来接我吃饭，冲上去挡在我前面，徒手夺歹徒的刀，结果被划伤手腕，鲜血直流，差点伤到动脉，后背也中了一刀。我哭的眼睛差点瞎了。从那时起，我就打定主意，这辈子就是他了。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他的勇敢，以及他对我的爱。我一直坚信，当危险来临，他是唯一能保护我的英雄。不论如何，他是我唯一的靠山，我永远信任他。砰砰砰砰砰，一连串噪音忽然在走廊响起，打断了我的思绪。是一个人急促奔跑的脚步声。我条件反射地坐了起来。没事没事，咱们不开门，没事。老公轻拍我的手。脚步声很快到了门口，接着是用力敲门的声音。咚咚咚咚，老公老公，门外有一个女人在大喊。刹那间，老公坐直了身子，瞪大了眼睛。怎么啦？我抓住他的胳膊。是你的声音。他说什么？老公老公。门外接着喊。我捂住嘴巴，尖叫从喉间溢了出来，血液几乎倒流。确实是我的声音。我最近在练习演讲，常常录下来自己听，所以对自己的声音比较敏感。真的是我的声音。老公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惊恐万分，口齿不清地说。他也是一脸懵逼，张大了嘴巴。老公，你在里面吗？老公，快开门啊！救命！门外的女人嘶哑地喊着，边喊边哭。老公的脸色像纸一样惨白，脸上肌肉在颤抖。我紧紧抓住他的胳膊，指甲嵌进他的肉里。没事，我结结巴巴地说，试图安抚他，也安抚我自己。只相信看到的，不要相信听到的。他一会儿就走了。怎么回事？他转过脸，用一种陌生的眼神瞪着我。我不知道啊，你是谁？他的眼神流露出恐惧。我被噎得说不出话来。我还能是谁？老公，我听到你的声音了。外面的东西更大声地喊了起来。我听到你的声音了，老公，快开门啊！你怎么不理我呢？我好害怕，救救我，老公，求求你了，快带我回家吧。跳跳在家等咱们呢。我脑子里轰的一声炸了。跳跳是我俩养的猫的名字，他怎么知道的？老公开门，你不要我了，老公，你说过要永远保护我的，老公。那声音一浪高过一浪，犀利尖锐，宛如哭丧一样，伴随着拼命敲门、挠门、撞门、砸门的声音，在这深山隐夜之中显得惊悚至极。你开过门吗？老公怀疑地盯着我说。什么？我问你开没开过门？没有啊。你确定？确定。不要骗我。你开门出去过吧？你胡说什么？咱俩一直在一起啊，我什么时候出去过？我洗澡的时候你在干什么？我在整理床铺啊，收拾被子，发现了那个小纸条。当时有人敲门，我就从缝里看了会儿，然后你就出来了呀。我睡着之后你干什么了？我躺着看手机呀。没网？你看什么手机？看手机里的照片啊。是吗？晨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怒不可遏，血压飙升。你在怀疑我什么？我怀疑你已经不是你了。他冷冷地说。什么？你不是陆田，不是我的妻子。他直直地瞪着我。你疯了！我试图靠近他，他却后退了好几步，与我拉开了距离。我妻子不小心开门出去了，而你……他指着我，凶狠地说。你冒充他进了这个房间。你是谁？疯子！疯子！我气愤地大喊。呵，他冷笑一声，承认了吧？我觉得你不对劲了。你一而再再而三地要求开门，为什么？你反复要求开灯，为什么？你不断地误导我，引导我，想要什么？傻逼！我气得丧失了理智，眼前一黑，离晕倒只差一步。真正的陆田正在走廊流浪。他大声说，指向了门口，他在敲门，等我救他。说罢，他立刻往门口冲去。我扑过去拽住他，用出了吃奶的劲，死死抱住他的腰。老公，我声嘶力竭地喊道，求求你不要这样。你连我都不认识了吗？你看看我就是你的甜甜啊！你犯什么糊涂呢？他站在原地没动，大口喘着粗气。你忘了守则上写的了吗？我哭着说，相信看到的，不要相信听到的。你看不见我吗？你认不出你的甜甜了吗？这时门外的东西也在大喊大叫，老公，别信他说的，我才是甜甜。你开门看看我，老公，看看就知道了，看看我呀。
两道声线纠缠夹杂在一起，一时间难以区分，甚至连我自己也听不清哪句是我说的，哪句是他说的。雨声、哭声、喊声、砸门声、门锁摇晃声，世界成了一团噪音的乱麻。我的头快要炸裂了，忘记了身在何处，只知道要用尽全力拽住他，不让他开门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噪音渐渐消退，我的嗓子喊哑了，干痛难忍，几乎发不出声音了。门外的东西也不再叫喊，不再砸门了，世界恢复了宁静。夜雨仍淅淅沥沥演奏着他无情的音乐。老公靠在墙边，看起来疲惫不堪，仿佛老了10岁。他直愣愣地盯着我看，良久，开口道：“对不起。”混蛋！我怒骂：“对不起，甜甜。”他满脸懊恼，有气无力地说：“我发疯了，疯子！”我从床上抄起一个枕头，恼怒地砸到他脸上。那个幻觉的威力实在太强了。他擦了擦额角的汗，虚弱地说：“竟然那么像你的声音，你知道的，我有多么爱你。我受不了听到你的声音向我呼救，让我救你，我真的承受不了。”他声音颤抖，双手捂住脸，肩头耸动起来。“你还怀疑我吗？”我生硬地问。“不会了。”他尝试握住我的手，被我甩开了，只相信看到的，不相信听到的。你就坐在我面前，活生生的，真真切切。我怎么会相信一个声音呢？我真该死！他扇了自己一个耳光。我拉住了他的手。行了。看到他这副样子，我无法控制地心软了。突然一声巨响，我惊得跳了起来，有什么重物撞到了门上，啪啦一声，门锁猛然崩坏了，门被撞开了一条缝，一条纤细的胳膊从门缝里伸了进来，在黑暗中显得惨白如雪。我和老公同时大声尖叫：“晨晨，你这个没良心的！”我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：“你为什么不救我？”门缝越来越大，堵着的木桌子被推得一寸寸向里移动，与地板摩擦发出刺耳的巨响。一张脸赫然出现在门缝里，一瞬间我差点背过气去。那是我的脸，我的脸，我的眼睛，我的眉毛，我的嘴巴，我的眉心痣，我的刘海，我的脸赫然出现在门缝外。时间几乎凝固了，我愣住了，老公愣住了，门外的我似乎也愣住了。几秒后，喊声如炸雷般爆发，那个我像疯了一样撞门，一只胳膊伸进来挥舞，五指成爪，如魔掌般伸向我们。他的脸孔狰狞扭曲，不停喊着：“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！”门框与门扇之间挂着一条细铁链，他挤不进来，将手臂弯曲起来，摸索着想打开链扣，却怎么也摸不到。老公僵立不动，宛如石化了一般，只是机械地扭动脖子，看看他，又扭过来看看我。相信看到的，相信看到的，他失心疯般喃喃道。我的心率几乎飙升到了200。我知道这是决定命运的时刻了。你是陆田吗？他呆滞地看着我说。是。我说，我们的结婚纪念日9月20号，我妈的生日6月9号。我初恋女友姓什么？我攥住拳头，咬牙道：林。三国演义里我最喜欢谁？我愣住了。吕布。我试探地说。他忽然仰天大笑，状若疯癫。破案了，破案了！你是假的，你是假的！哈哈哈哈哈！我知道，我知道是谁。门外的东西忽然叫道，高高扬起手臂，狡黠地笑了起来。老公露出了惊喜的神色，对他说：“你说是谁？你走近点，我告诉你。”他招了招手，老公摇摇晃晃地走了过去，靠近了门边。那东西伸臂搂住了老公的脖子，凑近他耳边，小声说了句什么。是你，老公欣喜若狂。然而你的尾音还没说完，他忽然闷哼一声，倒在了地上，发出了砰的一声，鲜血飞溅，喷在我的脸上、脖子前、衣襟上。我握着瑞士军刀的手剧烈颤抖，红色的血液从刀尖滴落到地板上。门外的我凄厉地尖叫起来：“你杀了他！你杀了他！”他惊恐万分地瞪大眼，脸孔几乎变形了。杀人了！杀人了！老公，老公！他跪坐在地上，一只胳膊死命伸进来，徒劳地够向那具尸体。我抓住了那根胳膊，剁肉般砍了下去。随之而来的是一声更加凄惨的尖叫，几乎刺破了夜空，震碎了雨幕。血液汇成了暗红的河流，顺地板蔓延成湖泊，血腥味铺天盖地弥漫而来。那个失去手臂的东西仍在门外抽搐扭动，发出破碎的呻吟。我强忍恶心，弯腰在他胸前补了2刀，结束了他可悲的生命。地上传来细微的哼声，男人的尸体抬起了胳膊，喉间发出非人类的可怖声音。还没死透，那双好看的眼睛睁得圆圆的，充满了孤寂与绝望，眼珠里是我居高临下的倒影。我蹲了下来，俯视着他。你不是我的老公，我早就知道了。此时我淡淡一笑，冷冷地说：你口口声声说我出过房门，真正出过门的明明是你。别说你没有。我拿出手机，点开一段视频，拖动进度条，凑到他的面前。视频是仰拍角度，他坐在床沿上，敲门声响了。谁呀？他问了一声。没人说话。他径直走过去，打开了门，消失在了画面里。
10几秒后，他走了进来，关上门，在房间里焦躁地走来走去。这时，我擦着头发从浴室里走出来了。怎么啦？我问。播放到这儿，我关掉了视频。怎么样，看得清楚吗？我说。他眼睛仍睁得大大的，身体一动不动。我把手凑到他的鼻端，已经没有呼吸了。我的老公从来不躺在床上抽烟。我继续说，一半对尸体，一半对空气。他总是会抱着我，哄我睡觉，给我讲睡前故事。即便想抽烟，他也会自己出去抽。他知道我讨厌烟味。我睡觉的时候，他不会和我亲热。他知道我睡眠不好，绝不影响我休息。他永远不会凶我，更不会打我。他无条件信任我，永远不可能怀疑我。他爱我爱到死，为了保护我，他可以牺牲自己的生命。你呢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冷漠地看着那具尸体，憎恨地踹了一脚。我推开门，跨过门口的死尸，离开了这个房间。可是我真正的老公又在哪儿呢？看着空荡荡的走廊，我陷入了沉思。我相信他一定回家了。我沿着走廊做了漫无目的的搜寻，从4楼寻找到1楼，又从1楼寻找到4楼。我敲了每一扇门，找了每一寸角落，哪里都没有他的影子。所以他一定下山回家了。那么我也该回家了。迈出宾馆大门时，东方露出第一抹鱼肚白。雨停了。我在黑暗中摸索着，艰难地穿行在灌木间，被荆棘扎破了腿也感觉不到疼。我忘记了一切，只记得我的老公。我要跟他回家。细微的晨光倾洒下来，我终于找到了景区大路。当我费尽千辛万苦走到景区大门时，火红的朝阳正高悬在东方的天空。最早的一波游客已经来了，正排着队陆续扫码进大门。老公，你在哪？你会在那儿吗？你会在那儿等着接我回家吗？我踮起脚尖，左顾右盼，搜寻着他的身影，但一无所获。失望淹没了我的心，我垂头丧气，转身回头，那道身影蓦然映入我的眼帘。那是一个清秀的男孩，洁白的 T 恤，干净的运动鞋，正对着路边的蔷薇花拍照。那是我的老公，我一点也不怀疑，当然是他。老公，我欢快地叫道，冲他招了招手。他转过脸来，先是露出迷惑的表情，但很快就认出我来，开心地对我打招呼。甜甜，我兴高采烈地跑过去，扑进他的怀里。喝点水吧。他从背包里取出矿泉水递给我。今天的运动量肯定特别大，起码要走3万步呢，做好心理准备呀。我乖巧地点了点头。我们手挽着手，迎着朝阳，并肩往山上走去。雾山是3A 级景区，海拔高，风景美，比山顶常年云雾缭绕得名。我俩都是第一次来，对游览路线不是很熟悉。好在景区每个岔路口都有指示牌，跟着走就能登顶。会有怎样的美景迎接我们呢？我好期待呀！番外篇沉沉视角，我没有死，他以为我死了，他走了。我爬了起来，眼看着血像河一样从我身上流淌下来，我还能醒过来，真是个奇迹。他也没想到吧？他不是陆田，肯定不是。至于他呢？我踹了踹地上断臂的死尸，肯定也不是。我厌恶地捏住鼻子，跨了过去。我的妻子在哪里呢？我必须找到她，我要带她回家。我拖着快要散架的身体，沿长长的走廊行进，痛苦压垮了我，但我不能放弃。我听到前方不远处传来脚步声，我加快步伐，努力想要追上去，看看到底是谁，但无论如何也追不到。我敲了每一扇门，从4楼走到1楼，又从1楼走到4楼，上楼下楼，循环往复，来来回回，1遍2遍100遍1000遍，没有人应答，一直没有人应答。但我不会放弃的，一定有希望，一定有线索，一定有一盏灯，一定有一道身影，哪怕这样走一辈子，我也要找到你，我的甜甜。番外篇雾山派出所，谁他妈报的假警？雾山镇派出所的小张警官把警帽重重地放在桌子上，生气地说：大半夜赶到山里，累得半死，爬上山，好不容易找到那宾馆。嘿，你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另一个警官问。敲了所有房门，都说没报警。什么？都说没报警？是啊，每个门都敲了，挨个问报没报警，都说没有。我怎么查？总不能把每个门都撬开吧？开玩笑，这不是拿我开涮吗？可是那个废弃宾馆啊！雾山宾馆荒废25年了，根本没有人住啊！小张警官瞪大眼睛，身体晃了2晃，软汗从额角渗了出来。番外篇到案馆片段1：1993年9月20日，云州市雾山医院发生重大刑事案件，一男子在医院门口持刀砍人，致3死5伤，嫌疑人已被依法逮捕。据报道，路过此地的陈先生63年生，冲上去勇敢与歹徒搏斗，不幸被刺中心脏动脉，当场牺牲，享年30岁。他的行为被认定为见义勇为。据了解，陈先生的未婚妻陆女士66年生，是雾山医院的外科医师助理，她目睹了事发的全过程。本报第一时间联系到了陆女士，她拒绝了采访。据陆女士的家人称，陆女士遭受了严重精神创伤，正在接受疏导与治疗，愿她早日康复。片段2
2007年7月30日，雾山宾馆宣布停止运营。雾山宾馆成立于1997年，前身为雾山医院。该宾馆坐落于雾山风景区后山，为游客提供食宿一体的服务。近年来，关于此宾馆闹鬼的流言频频传出，比如曾有住客声称半夜听到了连续不断的敲门声，还有人说捡到了奇怪的小纸条。受流言影响，雾山宾馆客流量逐年下降，经营状况日益困难。雾山风景区甚至也因此而关闭了后山游览区。雾山宾馆为什么会产生闹鬼现象？背后的原因究竟是什么？针对相关问题，云州商报记者采访了雾山宾馆创始人陆田女士，她表示不便回答。番外篇貂蝉，阳光明媚的清晨，男孩与女孩手牵手，走在雾山沾满露水的林木间。晨晨哥哥，你最喜欢三国里哪个人物呀？吕布。你呢？我最喜欢貂蝉。女孩微微一笑，低下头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吕布喜欢貂蝉，貂蝉也喜欢吕布。你喜欢吕布，我就喜欢貂蝉。是吗？他笑道，那我以后也喜欢貂蝉，最喜欢貂蝉。他俯身挽住她的腰，在她的唇上印下轻轻一吻。嫁给我吧，甜甜。他说，嫁给你有什么好的呀？女孩的双颊飞起绯红的云霞。嫁给我，可以天天爬雾山啊。他半开玩笑地说，哇，这么厉害呀，我的大检票员。那我一定非你不嫁呀。女孩花枝乱颤地笑了起来，钻进了男孩的怀里。2022年，同样阳光明媚的清晨，同样沾满露水的林木间。老公，有个问题我一直想问你。女人说，什么？三国演义里你最喜欢谁？男人愣了一下，轻轻一笑，貂蝉。哦，原来是貂蝉啊。女人勾起唇角，为什么想起问这个？上次栽在这儿，下次不会了。什么？没什么，好好看路。至此全文完，感谢阅读。